张先生是一位中年男子，今年40岁，是一家公司的销售经理。他平时工作压力很大，经常要出差或加班，没有时间做饭，所以他经常在外面吃或者买一些半成品回家加热。他喜欢吃猪肉，认为猪肉营养丰富，能补充体力。他每天都要吃一些猪肉，不管是炒菜、炖汤、煎排骨还是火锅，只要有猪肉就行。他觉得自己身体很好，从不生病。他的妻子李女士也是一位职业女性，是一家医院的护士长。她平时也很忙，没有时间陪张先生一起吃饭，也没有时间管张先生的饮食习惯。她知道张先生爱吃猪肉，但是她也不太在意，只要张先生不把过期的猪肉放在冰箱里占地方就行。其实张先生和李女士都不太了解猪肉的保存和食用的科学知识和常识，他们不知道猪肉有一个严格的保质期，超过这个时间就会变质，变质的猪肉会产生很多有害物质，如果吃了会导致食物中毒或者其他严重的后果。他们也不知道如何正确的保存和处理猪肉，以防止细菌或者寄生虫的滋生和传播。他们更不知道如何合理的食用猪肉，以平衡营养和卡路里的摄入，不在意保质期的习惯。有一天，张先生在超市买了一些猪肉回家，准备晚上吃。他发现猪肉已经快过期了，但是他觉得没关系，反正还有1天的时间。他把猪肉放在冰箱里，打算晚上回来做饭。但是当天晚上他加班到很晚，回家后已经没有精力做饭了，就随便吃了点面包就睡了。第二天早上，张先生起床后发现自己有点不舒服，胃痛、恶心、头晕。他以为是昨天吃的太少，就想住去吃点猪肉补补。他打开冰箱，看到昨天买的猪肉已经过期了，但是他觉得没什么大不了的，只要把表面的水分擦干净，再用高温煮一下就可以吃了。他就这样做了，并且把猪肉当作早餐吃了下去。张先生的这种不在意保质期的习惯是非常危险的，因为猪肉是一种易腐食品，如果不按照规定的时间和条件保存和食用，就会变质和腐败。变质和腐败的猪肉里面会有很多细菌、毒素、寄生虫等有害物质，如果吃了会导致食物中毒或者其他严重的后果。那么，猪肉到底能在冰箱里放多久呢？根据中国食品安全网发布的《食品安全常识手册》，猪肉在冰箱里的保存时间和条件如下：生鲜猪肉在冰箱冷藏室0到4度中保存2到3天，在冰箱冷冻室零下18摄氏度以下中保存6个月；熟制猪肉在冰箱冷藏室0到4度中保存3到5天，在冰箱冷冻室零下18摄氏度以下中保存1个月；腌制猪肉在冰箱冷藏室0到4中保存1到2天，在冰箱冷冻室零下18摄氏度以下中保存3个月。如果超过这些时间，就要及时扔掉，不要再想吃。而且在保存和食用猪肉之前，还要注意以下几点：购买猪肉时要选择正规的市场或商店，不要购买来源不明或价格过低的猪肉。检查猪肉的颜色、气味、形态等特征，如果发现有变色、发臭、发黏、发霉等异常现象，就要拒绝购买或者退货。保存猪肉时要用干净的容器或袋子包装好，并且标明日期和种类，避免与其他食物混放或交叉污染。食用猪肉时要彻底清洗和加热，杀死可能存在的细菌或寄生虫，并且尽量当天吃完，不要留到第2天。如果能做到以上这些，就能有效的保证猪肉的新鲜和安全，避免食物中毒或者其他严重的后果。但是张先生并没有做到这些，他因为吃了过期的猪肉而导致了食物中毒。那么他的食物中毒有多严重呢？他又是如何被救治的呢？让我们继续看下去。两人到了医院后，医生检查了张先生的情况，并给他做了一些检验和治疗。医生告诉他们，张先生是因为吃了变质的猪肉导致的食物中毒，并且情况比较严重，
需要住院观察几天。医生说，张先生的检验结果显示，他的血液中有沙门氏菌和肉毒杆菌毒素的阳性反应，说明他同时感染了沙门氏菌中毒和肉毒杆菌中毒。这两种中毒都是非常危险的，如果不及时治疗，就可能导致休克、呼吸衰竭、心脏麻痹等致命的并发症。张先生也听了医生的话，非常惭愧和感激。他觉得自己太不小心了，没有注意饮食卫生，没有珍惜自己的健康。关于猪肉保存和食用的科学知识和常识。猪肉是一种高蛋白、低脂肪、富含铁、锌、硒等微量元素的优质食品，对于人体的生长发育、免疫力提高、血液生成等有很多好处。但是，猪肉也是一种易腐食品，如果不正确的保存和食用，就会变质和腐败，产生很多有害物质，对人体造成很大的危害。猪肉变质和腐败的原因有很多，其中最主要的是微生物的作用。有些微生物可以利用猪肉中的水分、营养物质、氧气等条件进行繁殖和代谢，产生一些酸、醇、铜等物质，使猪肉发酵或变酸。有些微生物可以分泌一些毒素或酶，使猪肉变色、变味、变形或变软。有些微生物可以侵入人体，引起感染或中毒。猪肉变质和腐败的过程可以分为3个阶段：初期、中期和后期。初期阶段，猪肉表面会出现一层水珠或粘液，颜色会变淡或发灰，气味会变酸或发臭。中期阶段，猪肉表面会出现一些斑点或霉菌，颜色会变红或发黑，气味会变恶臭或刺鼻。后期阶段，猪肉表面会出现一些虫子或蛆虫，颜色会变暗或发青，气味会变难闻或无法忍受。猪肉变质和腐败的速度和程度受到很多因素的影响，其中最重要的是温度和湿度。温度越高，湿度越大，微生物就越容易繁殖和活动，猪肉就越容易变质和腐败。因此，在保存和食用猪肉时，要注意控制温度和湿度，在合适的条件下进行冷藏或冷冻。通过这个故事，我们可以看到，猪肉是一种美味又营养的食物，但是也是一种易腐的食物。如果不正确的保存和食用猪肉，就可能导致食物中毒或者其他严重的后果。因此，我们要注意猪肉的保存时间，要合理的食用猪肉，不要过量或过少，以平衡营养和卡路里的摄入，这样我们才能享受猪肉带来的美味和营养，同时也保护自己和家人的健康和幸福。